这次的黑虎虾比上次的黑虎虾还要大。哎呀，这次光一个就好摆，蘸点调料。感觉没有那个上次那个小的那个虾那么有弹性，但是也还不错。哎呦，哎呀，看也能整个脱壳。虾头一会儿再吃，把这个也打开。这样就能看出多大了。哇塞，这个大虾，我买的时候感觉能吃上它一口就太幸福了，现在幸福已经降临到我的头上了。超有满足感，最后一口。